楼下呢。今天给媳妇整点龙虾尾，先藏起来，给她个惊喜。别说了，要给你做的拌面。哎，啥没有啊？你吃这个，啊，吃这个。我要这个。这啥没有？吃这个呗。我就这个。给你点惊喜，你还不要了？还藏小龙虾，还想吃独食。哎，这一定太好吃了，怎么可以喝不够？好味吧？好吃。这个火龙我就给你囤了。姐妹们，我们喝的这个是山药葛根玉米羹，它的配料里面只有玉米粉、山药、葛根和红枣粉，低脂、零糖、零添加，开启冲泡非常的方便，可以当个早餐、晚餐，节日期间用来做代餐。浓浓的玉米的糯香，淡淡的红枣的清甜，营养丰富，满满的膳食纤维。玉米羹来活动了，现在下单49.9米，拍一发4，收到货呢是2个罐装，每罐呢是620克，再送2个袋装，每袋呢是500克，再送1套黑勺，真的是太划算了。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喜欢喝的姐妹们赶紧去囤点吧。给你吧，但是给你还不吃。看来是我错怪他了，被他也吃遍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你这愣骨头，你啥意思？你一直告诉我这盆有肉呗，然后要选这个呗。我坚决不让你当，我就不选这个，我选这个。哎，拿着哦，你瞅啥呀？拿着哦。选这个。哎呀，鸡爪呀，让你嘚的。啊，真香啊！这黄瓜就这么吃呀？哎，放这里头，哎，这家伙还挺会吃。有味啊！我这么吃，啥不会吃？哎，软面，哎，这汤泡面好吃啊！看来这鸡爪糖脂不但可以当黄瓜，还可以当面，看得我都馋了。尝了吧？馋了。啊，真香啊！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脱骨侠家的脱骨鸡爪，它去骨流筋，个头呢也都是非常的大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头非常的大，然后吃起来是非常的有嚼劲儿，特别的好吃。这一口呢是2斤装，哇，这么多，只需要49.9米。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喜欢吃的姐妹们都一起来尝一尝吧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哎，这鸡爪留明天吃，我今天给你吃啊！太不敢吃了。馒头，你也有今天了？哎呦我的妈！咱们吃吧。怎么好吃的这么神秘？难道在下面？哎，这大盘给你吃，干嘛凉菜都没有，怎么吃？这多好，尝试试。啊，真香啊！鹌鹑蛋真好吃，我得整几个放面条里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回味一梦家的鹌鹑蛋，这一盒里面有40个左右，有盐焗和五香2种口味，咸淡适中，Q Q 弹弹，特别入味，还不用剥壳，一口一个，吃起来真的太过瘾了。我把它发到了视频上方的小黄车，咱们喜欢吃的姐妹们赶紧留言尝一尝吧。
公吃的差不多了，你就给他变个魔术吧。你别笑。有这味啊？不来，不来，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的老公不来家，我自己干点好吃的。妈，这咋这么回来了呢？因为长呢。吃这么多点，你不吃大鸡了吗？哎，别提了，吃大鸡了，我刚做上，我一群老外了，一人拿一个包饭啊，这打我了，咱就吃了。哎，别怕，没有人吃。是，没有人，有一碗粥，还有俩黄桃去。行，哎，快点。这家做大鸡让饿肚子回来。黄桃来呀？有好吃啊，对对。好吃啊，好吃就多吃点。还有个牙齿，能吃饱。这作为大鸡啥没吃着？还有没有我问？还有一碗，我等你尝尝。我吃点黄桃。老公吃饱了就不能和我抢了。这好吃没多备点啊。放心吧，我都给你备好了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脆爽黄瓜皮儿，它选用的都是嫩黄瓜做的，吃起来脆脆的，微辣还不咸。平时呢可以搭配个粥啊、米饭、面条，配点各种肉类，开胃下饭解腻。链接呢我就挂到视频下方了，喜欢吃的姐妹们都一单尝一尝吧。哎呀，吃饱了，这黄皮这么多啊！你还是我的天才运作。那就不能天天给我吃黄皮啊！